Okay, Sprinto. Now I'm shooting the video for you.你告诉他检查哪一块是吧？现在？检查那个电源开关那里了。Which part? 看他这里有没有插好，我这两头有没有插好。Okay. So to check here and here, here, right? 是这两个部分对不对？To check this two end connect it's well or not. 还有这个座子，你看它这个座子这一头，从这边看这个座子这里有没有焊好，有没有焊到位？焊肯定是焊到位了。就是检查一下，就看乙方没焊到位的情况下嘛，就是看它实行实不行。To check these wires, to check these wires connect it well or not, and also 检查这里对不对？And also check this part, connect it well or not. Maybe you can take it off and plug in again. Maybe some loose because of the long distance shipments. 然后还要检查哪里？如果还不行的话，它那里不是两台吗？把两台的电源把它留下来换一下，调换一下，看是不是怪电源问题。那他要不把电源再搞一下？不用，就是电源的问题现在。现在还没确定是不是电源嘛？就是你把这个电源这样拔掉，把这里留了，把那台好的电源留在上面，那台坏的上面呢插进去试一下，看行不行？对，你先把这个拔了，然后你再把它插上去一下，把这个插上去一下，我让他检查一下。好，可以。